OK， 我们跟着梅金龙的 Global Team， 就是国际组，看我身边各国选手。我们等一下要先去祭物，然后祭物完成之后就准备去做一些团拍。现在时间才早上七点，现场已经有超级多跑者，哇！但我们这个团队也是非常厉害啊，来自各国的美金龙团队，最高的粉丝数竟然有超过100万，还有奥运选手，超级厉害。OK， 我们去祭物吧。Yes， 这个是体温手环，代表我已经报到完成。这个手机上面只有2度哎，超级冷。但是现在在祭物，就是大阪城这边，其实我觉得天气属于比较不会太，体感上啊没有到2度这么冷，因为我觉得是偏干燥的。超级多人，大家都往那个方向。我们已经集合完毕，等一下准备前往起跑线，然后我们今天的分区在 C 区。OK， 我们就往起跑线前进。来到了分区起点，这边竟然已经是 D 区的尾巴了，然后我们是 C 区，所以我们要再往前走。哇，后面是 D 区的伙伴，然后看前面是 C 区，看得到头吗？有一点远呢。从这边到 C 区有点远，然后前面还有 A 区跟 B 区，所以其实我们离线有一点点远。OK， 我们已经来到 C 区最前面，然后超幸运遇到台湾跑者，超级多跑者年龄层，我觉得都偏长就是日本当地的跑者年龄层蛮多，我觉得都普遍看起来至少比台湾人好像都年长一点，但很多人参加，而且女生的比例我觉得比男生高很多。然后我们现在时间是8:50，但是我们等一下是9:15出发，所以会陆续的往前放行。但是其实进来到人群当中好像没那么冷，所以我等一下准备把我的就是雨衣脱掉。这边其实就有那个衣服回收区，就如果你穿衣服来可以直接丢在箱子里，算是还蛮人性的设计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垃圾，所以我等一下脱完然后准备往前。比赛倒数1分钟，今天一样跟着我的蚂蚁摄影师，目标一样330，好不好？但是因为天气很冷，热身不完全，不知道跑起来状况怎么样，尽力尽力。还好我们今天的天气，哦，330。我们今天的天气算是大阪这几天以来比较好的天气，原本今天预报是6度到-2度，但还好今天早上起床还有1度，但现在起跑应该已经有6-7度左右，但真的还是蛮冷的。待会希望目标可以达成我们的目标配速。38秒，2分40秒。OK， 我们大概花2分45秒到了起点，终于要开始了，出发了。好快，大家！现在均速来到4:25了，但刚出发，现在还在跳坡路段，所以大家其实速度都跑蛮快。他等一下应该会慢慢回稳，然后抓到我们比较稳的配速。今天也有配速团队，大会也有列车，再看看跑到他们旁边配速是多少，看有没有机会跟他们一起完成比赛。1K 6:53，我们刚跑2:40到终点，所以大概是4:10第一公里，有一点快，但没关系，因为一开始有点落后，所以借着刚下坡稍微偷偷加速一点，看到远方的前面已经有看到气球的踪影，再看看他们秒数，
看能不能跟住他们跑完全程。上桥了，哇，这边有间 Donkey， 搭的这种 pose 其实很会 cosplay。刚刚已经看到很多各种卡通人物的，还有这个穿的好像一个什么古代的修行和尚。棒球队，原来是说皮卡丘，不是在跟我们打招呼啊？看起来快追到330的配速列车了，第二公里4分54秒，第二 K。好，就差不多以这个配速跑完就可以，希望可以顺顺的完成目标。3小时45分的列车。第三公里4分48秒，过了三公里了，现在人潮比较稍微配速稳定一点点，大家跑的配速比较差不多，还是满满的人潮，都是人，而且有很多加油团，感谢他们来加油。经过了天神桥，继续出发。4分43秒，现在还超时了大概1分20秒，所以我们要慢慢把时间追进，因为大会时间大概晚了2分40秒出发。OK， 5K 应该是第一个彩蛋，准备一下，等一下进行第一次的补给。看拉拉队。我直接漏拍，没有人保证哎，全部人都跑在这一侧，外国来的才会停着下来。我们今天的补给策略一样是7.5公里吃一次果胶，那下一个公里数，下一个站应该就7.5K 了。当然天气冷，所以还是。手套脱掉才进水站。OK， 第一个水站到了。目前是6公里，那我们先喝水就好。那个目标的果胶站还没到，所以说要喝个水。这是运动饮料啊。好甜啊。这边总是水了吧？还是运动饮料，换你喝。OK， 往前跑一点就到了拿水的，所以还是吃一下果胶。现在7公里，补给完成。下一个补给点15公里。第8公里4分34，跑在这个街头这样，其实有点 chill， 很漂亮，而且是跑在路中间，虽然说看起来好像有点像中山北路。但比中山北路漂亮多了，超大超宽，
8公里。第10K，4分38秒，10公里现在跑了51分10秒，目前大约还落后1分多钟。看到精英选手们已经到了对面20K 左右的距离啊，超快的。上坡了，开始爬坡上桥，这段应该是第一个比较有上坡的地方，小爬升。先喝个饮料。对，现在是第11K，进来水站补给一下。这边的好处就是水站都超长的。哦 ，OK， 继续出发，15公里，4分44秒。OK， 慢慢的追回我们的目标配速，待会看到水站就准备吃果胶。15公里，吃果胶。接下来我们就即将抵达赛事的第二个折返点。这场比赛像这样的折返点呢，总共会有4个。那我们现在通过的第二个折返点里程大约是21K。目前21K 的完成时间呢是1小时43分，还在目标配速之内。刚肚子其实有点不舒服，休息一下现在好一点了。哇，当停下来开始之后，整个身体冷掉的感觉，有点冷下来。跑的时候都没什么感觉，重新开始之后，哇，那个脚的疲劳感整个涌上来。29K， 8分30秒，加上刚刚厕所的时间，稍微前了一下，但现在总表是2小时25分50秒，大概超出50秒钟。加油！没错，这边我开始走路了，目前里程大约是31公里。我遭遇到了第一个爬升比较明显的路段，在这边呢，我经历了大抽筋，所以我稍微缓和了一下，到31K 的水站的时候，稍微喝口水补给，伸展之后才继续慢慢出发。刚跑起来的时候，其实还是不断经历这种大小抽筋，所以我只能跑一下，然后停下来伸展，跑一下，停下来伸展，在这样的情况，大概经历了大概有3到5公里之久。接下来开始跑之后，配速也大概只能维持在5分30秒到6分速之间。这时候双脚的状态其实已经进入一种非常疲劳，但想着距离只剩下最后7公里，咬牙也只能撑下去了。在最后这边，终于遇到路边有湿补，我停下来喝了2杯可乐，因为在身体跟心灵都已经俱疲的情况下，有一种可乐稍微喝一下，对于身体的刺激是非常好的。没错。我沿路就是一直这样停下来，边伸展继续跑，边伸展继续跑。在赛事最后2K的这段路，我也停下来拿了很多当地的补给特产，稍微吃了之后，喝完运动饮料，身体状况才稍微恢复。
刚刚的路牌经过 39K， 但我的手表已经 40K 了，现在跑3小时31分。哇，最后3公里经过时间3个小时31分是 40K 成绩，可是我们刚加车速，所以距离比较多，反正大会距离剩最后3公里了，快结束了，加油。11K， 手表 42K， 分26，我已经跑完 42K 了，3小时42分18秒，但手表 42K， 比赛还没结束，最后一公里了，加油。グロスのタイムが今3時間48分。さあ、フィニッシュで到達しました。長い道のり、皆さんお疲れ様でした。イエーイ、お疲れ様でした。カメラがね、待ってますんで、ぜひ、サングラスを取ったり、笑顔で、フィニッシュ。完成大阪马拉松完赛，我自己的完赛时间手表就是跟大会应该差不多的，是3小时48分50秒，然后完成距离是 43.2 公里。其实到后段呢、啊，我们大概30公里后开始失速，那失速的原因我觉得是在这双鞋子啊的就是适应时间可能不够长，然后到后面还有一颗考验，就是遇到 29K 的大上坡，那个上桥真的是关键，一上桥之后那个大腿内侧直接隐隐作痛，然后我就说等一下就抖就抖，开始走，打没打没，我就开始用走路的，然后伸展一下。但后面比较还好的地方是，好在我们遇到那个超热情的师补，就是日本的那个，应该是就是一群妈妈家庭主妇，然后他们在旁边拿可乐这样 Coke Coke， 然后我就拿起来喝，哦，整个是力气饱满。然后我跟乙群稍微喝了一下之后，那个。才重新把能量恢复下来，不然我觉得跑到后面有一点太饿，饿到有点跑不动的感觉。耶、yeah! ！终于拿到大阪马拉松的奖牌了，太感动！哇，这是我的海外马的第三个奖牌，全马的第二个，海外马第三个。穿完衣服终于可以讲话了，现在温度还是超冷的。我刚刚稍微自己检讨了一下，想一下我今天跑的状况，其实第一个当然就是过三十公里之后，我就开始进入一个有点失速的状态，就是完全脚抽筋，然后又遇到路线开始有爬升，就导致抽筋更加剧。那我自己觉得它就是训练不足，我的训练量里程没有堆到这么多，所以这一次其实是有一点硬跑把它跑完，所以前面其实有点太快了，前三十公里我还是觉得可以用三分三十，就是五公里，就是每公里五分钟的这个330配速来跑。可是其实到30K 之后就已经明显觉得身体状况有点被掏空了，好像很饿，然后怎么吃果胶都来不及补充，肝糖已经烧光的感觉。所以跑到那个之后开始就是一个第一个撞墙期，我那时候就走走停停，然后又遇到上坡开始伸展抽筋，直到我遇到了一个就是年轻的阿姨给我一杯可乐之后，终于才稍微回神。
那第二个就是我其实在25、28K 的时候去厕所，那我觉得是我自己的有点水土不服啦，就是我来日本常常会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素食摄取的内容比较单一，就我常常吃的可能就是饭类或者是就是甜点，好像没有吃到太多蔬菜，所以我都会去便利商店买果汁，但这样好像还是不太够，就是我都上厕所有点偏黏，上不太出来，然后到今天一直很想上，还是只有放屁，所以就觉得哦肚子很不舒服，然后又上不出来的感觉，就有点影响到跑到后面的状态。但整体来讲，我觉得大阪马拉松真的是改完路线之后，它几乎都是直线去折返，直线去折返，直线去折返，就可以一路一直看到精英选手跑超快的那种竞争，真的是非常过瘾。那路线来讲，我觉得满满的人情味，从头到尾的加油声都没有间断，重点是它的补给也都很丰富。那唯一比较很有点考验，就是后面的路段开始有点小小的上坡，我觉得是比较辛苦的地方。然后第二个就是天气很冷，所以跑起来我自己觉得太冷，冷到一直快抽筋的状态。但整体的体验真的是还不错，还好有在3小时50分内完成。最终我的完赛时间，我的首岸大会时间是3小时48分。那我还没有查痕迹啊，但应该就差不多这个区间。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来挑战大阪马拉松的过程呢、啊。那如果大家知道怎么样可以救救我的胃的话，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哦。我是你家人 Derek， 喜欢我们影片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